台北宁夏夜市，从台北车站走路就可以抵达。宁夏夜市位于台北后火车站的商圈，是老台北人最喜欢来的夜市。这里是宁夏夜市，台北市的大同区宁夏夜市。宁夏夜市这个地方，以前我在这个地方是住过3年的，今天又过来这边吃。这就是我今天呢在这里吃宁夏夜市的锅鱼汤，很怀念这个味道。这边吃锅鱼汤，现在又回来这里吃吃看这个锅鱼汤。我现在要录了，很夸张，来注意看，注意看这边，注意看，还在排队，还在排队，还在排。这里还在排队，还在排，你们好了吗？还没，还在排，还在排队，还在排。好，在这里到了，我先来看一下他们到底在排什么。好，就是这一间，排队就是这里。天哪，还在排队，还在排。你以为好了吗？还没，还在排。好，来这边转弯了，对，已经要转弯了。好了，那就是这边。他天哪，在排什么？这么好吃吗？就是这个。对，就排到后面去。是啊。这里就是那个新闻主播杨中华他开的一个爆浆大贡丸。等一下我先试试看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我就买个几包冷冻的回去。我先进去试试看哦。这里是台北的大同区民生西路。这里就是新闻主播杨中华他做的爆浆贡丸。今天先来吃一下四色贡丸，然后呢，我们再买冷冻包回去。这是他的店面。买了一个墨鱼的这个贡丸啊，爆浆贡丸墨鱼的哈，那是300块，这一个量不少哦，量还是很多的哈，这个回去数数看哦。
个是套餐里面的乌龙茶一杯，这一杯是套餐的乌龙茶，这一杯是我喜欢它的那个古早红茶。这个就是爆炒咸酥鸡餐，还有一杯乌龙茶、生菜沙拉、四季豆。这里是南京西路，台北市南京西路，这是南京西路哦，以前的圆环。